而心認靜，就好似獨自站在街角，遠處傳來咗一陣熟悉嘅旋律，那旋律就好似一把鋒利嘅刀咁，一刀割割我嘅心，內心就好似隱隱作痛，寂寞也揮發着餘香。原來情動正是這樣。這麼招呼我想像，但願我可以沒成長，完全憑直覺覓對象，模糊地迷戀於你一場。我真的太好，如錯看了都好，不想證實有沒有過傾慕，是無理或有心像迷場戲，誰又會自我演得更好？從你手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，是無理或有心暗流明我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或者都有一日，我哋能夠放下咗一切，但之一。我之後沉重喺悲傷旋律當中，再一次與痛苦為伴